平安，时间已经到吼，咱先来祈祷。听到阮的天父，感谢你的恩典，也阮伫网络会当搁一届组织阮要开始来聚会，来进一步了解罗马书的内容的进程。阮也特别要为着花莲伫23号所发生这个河流这个泛滥所造成的这个损伤来祈祷。也有侪人因为安尼失去性命，也真侪所在抑搁伫即个土埋的中间也看见侪的志工家己拍票坐火车去到伫花莲加入伫即个救援的工作。也恳求主你继续来保守来带领，也特别保守遮个志工互因伫即个救援的即个过程中间有平安有助力透过因所带来的祝福伫遐来享受福音。阮也感谢你，搁一个阮组织伫你的面前，也恳求主你圣神的智慧，帮助阮来了解你所要开启的信息。安尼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好，咱今日大概要来甲罗马书的内容小可讲者吼，今仔日袂用真济的篇幅甲即个时间吼，就是讲大概先甲罗马书的概论的情形吼，咱过来要进入伫即个主章查经的中间，较有一寡基本的了解安尼吼。咱之前拢讲到保罗批信的即个概念吼，今仔日正式就进入伫罗马书内底啦吼。罗马书到底当然是照即个册名来看，就是写互罗马的基督徒，还是讲罗马教会的基督徒的一张批信啦吼。但是有圣经学者认为讲，伊认为讲即个罗马书毋是干那互罗马教会尔定，嘛有可能写互其他，还是讲副本有送去互其他的教会吼。而且对伫规本罗马书拢总16章啦吼，对伫规本即个罗马书到底安怎组成呢？还是讲伊应该是到倒位结束吼？当然，这就是甲伊讲罗马书安怎来拢有关系啦吼。比较有较侪的学者认为讲，罗马书基本上是到15章的落尾吼照咱之前有讲到讲，写批的即个风格，就是头前请安上落尾祝福吼基本上15章的上落尾已经是讲到伫迄个请安的部分啦吼，即就是讲甲大家请安了祝福吼。16章甲头前15章的风格，会通讲是拢完全无共款吼，因为16章大概就是咧拢讲着甲国人的问好啦、问安吼，所以有一寡无共款的看法伫即个内底吼。这互咱参考啦吼，就是讲这甲咱要了解罗马书真正的意义，并无有介严重的问题啦吼。有的学者嘛感觉讲，伫希腊文的圣经的版本内底，有的伫罗马书14章23节后壁嘛有放伫一段的上言吼。一般来讲，就是你若讲到祝福、请安祝福甲上言，就是册的即个书信的结尾啊吼。所以会引起无共款的即个讲法安尼吼，这着是互咱知影啦吼。保罗咱知影伊伫使徒行传第9章，咱看见伊伫受着圣神的即个充满了后，伊就改变，然后伊就足积极伫世界咧传福音传过去伊咧压迫的教会迄个信仰吼。所以伊完全会当讲是完全的改变吼。伫罗马书15章20节到21节就讲吼，伊立迄个志向就是
不在基督的名上被称过的地方传福音，免得建造在别人的根基上了哈。这有几个层面无共款的意思吼。第一个层面就是讲，咱知影讲，伊想要诚做一个开拓的宣教师啦吼。伊无爱伫别人的基础顶悬啊。什么叫做别人的基础？就是犹太教会嘛，吼，就是讲别人已经有教会所在，伊就无爱去啊，吼。啊，伊就望会当诚做外邦安尼的这个使徒安尼吼。所以伊伫这个。伊家己的决志中间就讲啊真清楚了哈。讲正如圣经上记呢，未曾闻知他信息的，将要看见；未曾听过的，他将要明白了哈。所以伊的决志就是讲，伊无要去伫别人已经建立的基础顶悬来开设教会，所以伊就要去传福音。毋但安尼尔定，特别伊是咧即种。咱讲外邦来传福音吼，这是伊的决志啦吼。啊，咱就知影，照这个地图来看，就是伊对大数者吼，大数者出世，然后伊要去压迫这个基督徒真正的时阵，啊，伊就互这个圣神的光照着吼，伊就改变，伫这个所在来受到照顾，然后伫遐受训练，开始传福音吼。然后伊就去互带来到伫巴拿巴甲带来到伫耶路撒冷，互使徒认捌伊吼，然后伊就受差派安尼吼。所以咱知影伫当初时来讲，伫这安提阿是非常重要，毋是基督徒被称的所在尔定，嘛诚做当初时的迄种差派宣教师的中心啦吼。啊，这是对犹太地开始来这个西方来传福音的一个起点吼。啊，伊的传福音大概就是用爱琴海做中，过来伫这个亚细亚，甲一个马其顿，搁希腊吼，这个部分吼。所以以爱琴海的东西岸，这是伊的宣教足重要的一个区域吼。好。所以伊就基本上伊就是伫这个爱琴海做中心吼，啊，伫这个所在第一届就伫这个咱咧讲的土耳其的亚细亚的所在，然后伊就足望要去到伫西班牙吼，当然伊无机会通去啦吼。啊，伊望会当经过罗马，然后去这个西班牙来传福音吼。啊，咱知影遮大部分都是伫迄个外邦的境界吼，伫外邦的境界，保罗的宣教行程拢总有3摆吼，大概拢会经过这个亚细亚吼，第一摆甲第二摆拢经过亚细亚陆地，第3摆伊就开始行海路吼，行海路就开始开启伊无共款的思考啦吼，就是讲伊望会当搁较走较远吼，来搬过这个伫马其顿，然后去到伫希腊吼，所以咱就知影去讲。伫这个所在，伊伫特别是伫马其顿的宣教，过来落到伫这个希腊吼，伫这个哥林多教会这个所在吼，咱知讲伊的福音开展就已经拓到伫欧洲的本土去啊吼。所以伊伫配顶悬嘛，说明讲伊足想要去访问罗马城，甲这个访问的目的啦，当然是要去遐传福音，去遐做见证吼。伊嘛这个罗马基督徒来解说伊所传的福音吼，就是这个会通讲是罗马书，会通讲是保罗的思想是上完整吼，一本册啦吼。伫这个顶道就是校园书房出的这套的圣经注解内底，有咧讲到罗马城的教会非常的兴旺啦吼。但是咱知影就是讲，保罗还未去到遐吼，到底因的教会是安怎建立？咱前礼拜有小可讲到吼，真有可能是伫使徒行传第2章的时阵，使徒受到圣神的充满，开始用其他的方言来传福音的时阵，才会逐所在的腔口，包括着对罗马来的人，
真有可能因即批人甲福音带转去伫罗马开始建立教会，嘛真有可能嘛，即内底佫有迄种犹太人开始信基督，然后去到转去到伫罗马诶时阵，就来伫遐甲伫迄个罗马诶犹太人诶会堂内底开始有基督教式诶崇拜、敬拜耶稣基督诶即种群体出现吼，所以可能性介济啦吼嘛真有可能伫即中间，逐个来去吼，有人对亚细亚倒转去伫罗马，因为恁知影，就是因通商即个军事经济啦、政治等等，拢会来往吼，拢会来往就有可能伫即个使徒行传第2章了后，使徒开始咧讲到福音，才会得慢慢地传起啊吼。咱大概知影，就是讲，即其中有一个人吼，我伫即内底无写互咱啦吼，咱尾来会过来讲诶时阵，可能会讲着。咱伫使徒行传咧讲着保罗诶宣教行程是咱有讲着吼。阿波罗呢？阿波罗伊来到伫即个哥林多教会咧传福音诶时，甲保罗有去拄着伊吼。伊就是对伫欧洲迄边来吼。伊所相信诶洗礼，基本上是迄个洗礼约翰诶洗礼，所以伊对伫圣神诶洗礼，就是无接受也无了解吼。这会当知影讲，伫罗马诶基督徒诶团体内底，有足侪无共款诶思考角度吼，伫迄个所在吼。这也是为虾米保罗伊需要写罗马书去到伫迄个所在，包括着伊咧。咱咧讲佛教诶神学嘛写伫即个内底吼，因为有其他一寡即个异端诶出现伫迄个内底啦吼。好，伊有即个顶道尔吼注解册内底有引用着第4世纪诶即个教父吼安波罗夏吼即个Shasta 吼，即个伊讲吼，接受基督诶信仰只不过是照犹太式诶方式，因无有先看见神者，所以会通讲着即阵诶基督徒毋是当初是咧跟对耶稣诶人，是拢到伫落尾，所以因听着吼接受基督，因用迄个犹太式诶方式啦吼。伊讲甚至无连使徒因着拢毋捌看过啦吼。即阵人就是已经是脱离迄个使徒行传第2章诶吼，即有可能是福音传佫传吼，因为犹太人伫逐所在会堂中间，因伫遐有伫会堂内底有基督教式诶信仰，但用安尼因佫传出去吼，所以即阵人真有可能就是无有看过耶稣诶神者，无有看过任何一个耶稣诶使徒，但是因拢愿意接受着即个耶稣国活诶信息吼。这是足特别的啦吼，当然，这个犹太式的基督教的信仰，是毋是真正下伫这个基督所伫讲的？这是保罗写批互罗马教会所伫解决的问题吼。保罗伫哥林多也佫拄着另外尾也诚做好朋友着毕基拉甲阿古拉，因即对夫妇，伊嘛是犹太基督徒，因为迄阵皇帝吼，甲即个外族人拢赶出去吼，所以因拢犹太人拢爱离开啦吼。这个事件影响着伫罗马的咱咧讲基督教会的结构吼，成员的结构啦吼。你知影本地基督教会是附伫即个犹太会堂内底，受到犹太的文化因的习惯足严重吼。但是当皇帝甲非罗马人，就是外邦特别是犹太人，拢赶出去了后，即阵人离开会堂啥物人咧做伙？拢是非犹太人，咱讲外邦人啦吼。所以保罗咧写批互罗马教会基督徒，真有可能是完全拢是外邦人的教会即个读者啦吼，足有可能。但是迄个时间无介长无介长，出去了佫倒转来，迄个主人检测到换人啥物人咧做决定，
教会管理哦，这拢有一寡伊诶背景诶思考伫迄个所在啦吼。所以迄个基督教诶团体，迄个体制被换掉吼，被换掉。啊，真有可能就是讲外邦诶人数大大增加，咱知影伫即个极权咧统治，特别压迫愈济时阵，人会愈想要去消除即个灵性诶安慰啦吼。好。啊，佮另外一本诶注解册就是英语版诶吼，啊，提供几个互咱看到诶即个内底有一寡人诶名啦吼，啊，遮诶人诶名拢是外邦人吼，比如讲罗马书16章第5节诶，这样，你若看到尾流即个吼，图案吼，啊，什物 tools 吼，什物这拢是迄个外邦希腊名，拢甲即个犹太人拢无关系啦吼。啊，14节内底遮拢是差不多是较济，就是有诶是奴隶吼。啊，咱会看到这拢是吼，拢毋是拢毋是即个犹太人诶名啦吼。啊，咱会当看罗马书11章11节到14节，这内底嘛佫介济啦吼。所以咱会当看到讲因诶成员的结构啊，已经毋是过去咱看到保罗传福音伫亚细亚吼，因所拄着遮个，啊，佫有一寡犹太基督徒会存在伫迄个所在吼。好。啊，讲到外邦临到伫犹太人啊嘛，临到伫外邦人吼，所以保罗足强调讲福音吼去到伫犹太，啊嘛要去互伫外邦吼，啊，伫犹太较有可能受到传统的束缚吼，所以伊若看免因着爱甲上帝有好的关系，一个咱讲合宜的关系吼。好，罗马基督徒受到犹太教影响真深，这拢知。其实毋是干那伫罗马尔吼，包括亚细亚，包括伫马其顿，也是讲哥林多遮拢足侪拢受到罗马犹太基督徒的影响，甚至犹太基督徒哥拢专工来找保罗的空房吼。啊，这拢是足侪即个犹太教的色彩，也是讲伊的传统伫迄个内底吼。啊，不过照圣经学家咧研究来讲，即个犹太色彩吼，甲伫耶路撒冷的主流的犹太礼仪，佫无啥共款啦吼。啊，所以伫这内底，其实咱会当发现就是讲，因拢已经拢有一寡改变吼，拢有一寡改变。像我去到美国啦吼，咧牧会吼，虽然我是伫即个台湾人的教会咧牧会吼。但是你会发现讲吼，若是亲像1970年吼，上早期出去白色恐怖时代出去的台湾人吼，甲你莫讲甲阮这已经2000年以后才出去的人，1970年甲1980年甲1990年无共款时代，因移民出去的人，因对教会的观念拢无共款。因就因迄个时代对台湾教会管理甲迄种传统，拢炸出去，炸出去。啊，这嘛是为什么？伫咱讲台美教会，也是讲台湾的移民教会，无论伫欧洲，还是伫其他所在，拢共款吼。你要用旧式的台湾教会管理方式，因的第二代拢无伫教会内底啊。因为因的基本上，因是受到新的西洋的教育，因有西洋的即种价值观甲文化。你用台湾的文化去到伫遐，因会冲突啦吼。所以咱讲，第一代移民甲落尾第一代半，也是讲第二代的移民，第二代拢来讲叫做banana啦吼。外口看起来黄色的，啊内底思想是白色的吼。所以因拢有一寡影响伫咧吼，迄有无共款时代色彩，甲迄个文化的存留吼，啊会互相会影响，但是嘛互相无法度受接纳安尼吼。啊，这是真特别，咱嘛伫初代教会罗马教会遮嘛看会到即种问题有伫咧啦吼。啊，拄则咧讲着讲，有诶学者认为讲。传统的罗马书应该到15章就结束，因为伊落尾已经有写最后的请安，佮写阿免啦吼。
后尾就煞啊，16章伊所写的是一个国人的请安啦，所以这因有一寡无共款的看法对罗马书有学者就感觉讲，罗马书基本上是足济的批信的保罗所写的批信内底，然后因发现甲伊收集起来成做一本罗马书全书安尼啦有一寡较深刻、较深的，我就无放伫这个所在讨论。咱要来进入慢慢要进入伫这个主张的讨论的中间，咱检采有淡薄会去讲到啦最主要伫迄个内底，咱要照着伊的主题袂讲主题啦，咱知影着每一本的注解册的看法拢无共款我伫手中即马5本注解册逐个的分段拢无共每一本的分段拢无共款啦有一寡原则是共款的啦对，这无要紧啦，就是等咱一章一章咧看的时阵，咱就慢慢去看到讲保罗所咧强调的物件有几个共同性，我大概小列出来讲，有迄个福音性，就是耶稣基督的救恩伊国我的救恩讲到律法的概念比如讲伊内底有咧讲到律法即个对人的牵制，还是讲律法所带来迄个是死的概念过来上重要伫罗马书内底，就是咱咧讲马丁路德足爱嘛足强调的因信称义的部分咧讲到罪，讲到救恩等等的这拢是无共款的意见啦，大家拢差不多拢知影的物件安尼啦好。咱嘛知影讲，其实保罗要写一张批信，拢毋是讲忽然间想到像咱即马想到写一个简讯安尼有当发现佫写毋着字差一个字就意思差足济，赶紧收转来，有当佫收袂转来但是咱知影保罗伊思考真久，计划真久，想要去罗马，伊可能嘛听真济对罗马来的这兄弟姊妹甲伊讲罗马的情形，然后伊才想讲要安怎来写批互伊所以罗马书是较特别，所有的批信中间是最成熟的一个，咱用文学作品的角度来讲，是最成熟的一个作品啦伫迄内底伊的思考，伊的对基督教教义的描写、神学的思考等等的是拢足清晰、足完整的啦伫这内底我讲几个较重要重点啦伫这中间保罗公开表示着讲上帝会听对伫犹太人甲外邦人是拢共款的一视同仁啦前礼拜我咧教社青聚会时阵，阮就咧讲着讲即个伫美国即个黑人做奴隶的人足爱礼拜日啦为什么呢？因为礼拜日伊甲伊的主人会当平平坐伫教会内底敬拜同一个上帝，迄个时阵平大啦所以伫上帝面头前是一视同仁无论你是做主人的、做奴隶的无论你是即个犹太人、外邦人有读册无受教育的，伫上帝面头前都一样拢是上宝贝安尼啦所以加拉太书第2章特别在保罗的话那感动彼得的叫他为受割礼的人做使徒，也感动我为外邦人做使徒所以伊都讲真清楚伊家己要来做外邦的使徒而且这个恩典是拢共款的所以伫即句话内底，伊就讲清楚伊的使徒的即个呼召甲职分啦这是伊家己真清楚。所以伊毋是讲这福音甲犹太人无关系伊知影讲彼得甲使徒因已经伫犹太的世界伫遐咧传福音安尼伊就无爱伫因的基础顶悬，这就是伊咧讲的重点啦不要在别人的基础上面去建立教会，所以伊就开始做宣告
做外邦人的使徒传福音安尼吼。伊嘛真强调犹太人甲希腊人伫上帝面头前拢是共款平啊重要，一视同仁安尼吼。当然因信称义是足重要的吼，因为犹太人的文化是真注重律法，真注重行为。因到落尾甚至认为讲，你爱有即个行为，你才能得救吼。保罗伊就讲真济的真济的教导咧讲到即个人是因为相信主耶稣基督，就安尼来捌上帝来得到被称义来得到救恩吼。所以伊真强调即个部分马丁路德我拄则讲，马丁路德是足完全认同，而且足推广保罗因信称义，所以你知影吼，英语叫做 Lutheran Church 吼，咱甲分做两种教会啦吼，一个叫做路德教会，就是用 Lutheran 吼，一个叫做信义会。为什么叫信义会？就是即个字来的吼，因信称义来吼。信义会来吼，其实这两个拢共款叫做 Lutheran 吼 ，Lutheran 就是咱讲的路德啦吼，路德。咱翻译做路德教会，基本上是较保守的。即派的教会到现在，伫教会当中内底阁无女性吼。伫信义会，特别是伫美国，即马阁有一派叫做福音信义会，就是牧师拄去美国的时候服侍的即个教派吼。因就是足开放的，足 liberal 吼，足自由派安尼吼。有即马的即个主教是女性吼，女性咱因总主教吼，规个美国的总主教吼。所以咱就知影讲因即个了解，也是讲因的整个的体制是淡薄无共款吼。这大概互咱知影吼。马丁路德对因信称义吼，坚持到一个程度，伊去误解着雅各书，伊捌发表一个讲法，到落尾马丁路德家己嘛为着安尼来道歉，伊认为讲雅各书，因为雅各书足强调信心跟行为这个从字面上来看，好像跟保罗因信称义，不是因行为称义，有一点抵触。其实伊就无介了解雅各书咧讲的物件。其实雅各书咧了解咧讲的是信心称义，但是信心要安怎去展现，当然对行为来。咱倒转来讲新的诫命就好啊。咱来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第二个三，亲像着爱听人，亲像家己对无？过来上落尾一句讲，你若必出三条，众人要安尼知恁是我的先。所以行为是来证明你的信心。但是雅各书无咧讲行为称义，没有好，讲倒转来，保罗讲因信称义，但是你若注意去读罗马书就好，还是讲其他的背信，保罗没有否定行为的重要性。这是马丁路德当初是伤过强调因信称义了，去误解着行为的重要性啦。这小可互咱知影一下吼。好，得到救恩的人，就无搁伫罪内底做奴隶吼。得到救恩的人嘛，无搁再称做奴隶，是称做上帝的囝儿啦吼。所以保罗用婚姻的譬如来讲着，人若得到救恩了后，就亲像一个太太伊翁过身了后，伊就无受到即个约的即个束缚啦吼。咱知影这是一个譬如吼。即个第一个丈夫叫做啥？叫做罪啦吼。即个太太吼是咱咧讲一个受圣神充满、洗礼改变的基督徒吼。当伊若接受到耶稣基督的救恩，是伊即个罪就死啊，伊就无受束缚啊，所以伊就来接受耶稣基督
会救恩安尼吼，啊，就改嫁啦吼。啊，这当然伫咱的逻辑思考顶悬有一寡物件会通过来论啦吼，嘿，会当过来了解一下吼，安尼好。所以特别对外邦人对这种偶像崇拜来讲，伊嘛是安尼吼，来离开原来的宗教的束缚吼。咱知影伫台湾人吼，你若咧讲着讲叫伊着爱改教来接受信仰吼，有足济迄个束缚伊透袂开呢。有诶人的束缚是啥？有诶人束缚着是迄种祖先崇拜，有诶人的束缚是伊要叫神明做客囝。有诶人诶束缚就是家庭一寡三姑六婆诶压力，吼你讲着啊，你安尼着不好，安尼等等有足侪束缚伫咧啦，吼。好，所以基督徒伫即个保罗诶罗马批信内底，足强调讲，咱着爱甲旧诶我，互旧诶我死去，啊，然后甲基督同过活，吼。啊，这个嘛是伫这个罗马书内底真重要伫讲的物件。咱正着信心啊，上帝的慈爱来得救吼。啊，咱知影，咱毋是伫血统顶悬做亚伯拉罕的子孙吼，咱是伫迄个信心顶悬来做亚伯拉罕的子孙。啊，迄个信心做子孙，迄意思就是讲，咱共款要得到上帝对伫疼，因为咱相信对伫上帝的疼，来得到救恩，得到应允吼，得到应允吼。好啊，那较粗略来分吼，大概罗马书分做两个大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第1章甲11章咧讲着，拢讲教义吼。这个部分会较恶了解吼，较困难了解，嘛较歹解说啦吼。啊，不过咱我尽量想办法用较浅的方式，甲咱来分享安尼啦吼。啊，12章以后大部分是咧讲着实践吼，但没有很清楚的划分啊。不过伊的比例上面较侪是这个部分安尼吼，所以咱大概是比较简单的分法是安尼啦吼。过来第10点啦吼，上落尾要甲咱讲是讲，伊的这个内容了后吼啊，这个真无共款的是讲，这个批信毋是要来解决这个干那教会行政的问题尔，伊毋是迄种足紧诶，比如哥林多教会伊就有听诶问题啦吼，毋是甲伊这是足无共款诶吼，伊较得论着这个神学诶部分吼，神学诶部分吼，所以小可这个新约导论诶册内底，伊咧讲着吼。那阵加勒泰书吼叫做普世基督徒的宪法吼，那这个罗马书吼会当讲是基督教的宪法吼，一个宪章，一个宪法安尼啦吼，所以规定介济吼，规定介济伊咧论的物件，足有系统的这物件，就是福音吼精神到底伫倒位吼，啊，甚至是有些人敢认为讲啊罗马书就敢若。这个保罗咧写基督教信仰的论文安尼啦吼，所以保罗伫这内底强调义吼，这个义伊足清楚咧讲着被动式的，迄就是上帝恩典互咱，所以咱被称作义吼，咱得救嘛是被上帝拯救吼，这种的这个概念真清楚伫迄内底。这个义是上帝白白姓所世间人吼，这嘛是整个的圣经所咧甲咱讲啦吼。伫希伯来书中间，亚伯拉罕受呼召，毋是因为伊的行为，是因为伊相信吼，伊是相信上帝就已经应允互伊啊吼。啊，伊的行为是落尾才开始安尼啊，所以其实这甲雅各书咧强调是共款的嘛。因为信之后又有行为来搭配吼，啊，所以咱知影吼，所以这个因信称义的概念就足清楚了吼。像罗马书第10章，咱会去看到足侪信甲得救的论点啦吼，啊，比如讲用嘴宣认吼，甲心理承认吼，心理相信吼，一个得救，一个称义吼。啊，所以咱会渐渐会去看到这个保罗所咧讲的物件吼。
分段来讲啦吼，拄开始就是像写批共款请安，来第一章甲第一节到第15节啦吼，过来第一章的16节开始到第4章，咧讲到因信称义咧论着，一开始咧论着即个部分啦吼，这其实一直论到第10章，还搁咧讲的物件啦吼。第5章到第8章咧讲到基督内底的新生命吼，啊。咧讲着，亲像拄则咧讲，你若相信主耶稣基督做救主的时阵，你的性命就要对旧的来死去，然后搁活来得到活命。第9章11章吼，咧讲着犹太人的本身的问题吼。犹太人伫因的文化影响的内底，伫犹太教的即个体制内底受到影响真大，当然安尼嘛影响着因的伫尾仔的基督信仰内底吼。12章到15章生活的问题吼，基督徒的责任，这咱拄则咧讲的，这就是实践的问题啊吼。信仰理论讲一堆了，开始咧讲着基督徒的责任，咱要安怎来做即个去从所领受的救恩来甲实践出来吼。好，一般的圣经学家感觉罗马书到这就结束啊。你若看15章的上落尾，阿门拢摕出来啊吼，阿门了就无啊吼。所以16章安怎来？有搁有真侪的即个思考伫咧内底啦吼。当然伫即个内底有讲着足侪个人的请安吼。敢有可能是落尾想着了，佮加，迄嘛有可能，因为咱即马要真正去讲究着即个部分，有当时也嘛有困难啦吼。不过就是讲，照咱即马所看到的罗马书特别是对拢总16章吼整个吼，咱就会照这内底来小可照这次数小可来分吼来讲吼原则上就是讲，若会当讲规章，我就讲规章啦吼。若阵有诶咧论着一寡较深刻诶问题，较困难诶吼，我就慢慢讲安尼吼。咱就无急啦吼，咱就无急啊。咱慢慢甲这罗马书来讲互来完成啦吼。顺续先有过一个吼，大概真有可能对年底开始。我着爱开始伫咱的礼拜堂内底去做一寡浮雕的物件吼，有可能一段时间着爱拜托看嘉尧长老先来代替即个带拜五的即个课程吼。我也毋知影当时吼，因为爱等即个所有的门窗拢徛好，因泥作拢完啊，我才会当入去安尼啦吼。但是就是讲嘛袂当拖到真晚吼。咱即马即个我礼拜日会小可去讲着啦吼，就是咱的窗仔开始咧徛，即马对5楼先徛吼，因为6楼用价即2工才咧拆，今仔日佫甲搭做要做即个壁面丝仔个需要的即个用价吼，因为进前的用价是要支撑板模吼，即马已经灌好啊，伊即马拆落还佫钉搭一届吼，今仔。昨拆完啊，今仔开始佫搭起哩啊吼，我明仔载我无闲咯，我再找时间再佫来看一下吼，即2工我有去有翕一寡相片吼，所以拢咧进行的中间吼，对咱即个嘛为着咱的建堂继续来祈祷啦吼。好，来有人要问的，还是要分享的无？罗马书无解好了解啦吼，先甲咱讲一下安尼啦吼，有无？其实地位有问题啦，不然就是无，就是讲干像咱牧师讲的，就迄啦吼。咱以后若阵开始来主张讨论的时候吼，我望咱会当较接来提出问题吼。其实罗马书要讨论的问题介济啦吼，有足济物件会当去提出疑问的啦吼，
来提出疑问的啊，特别是保罗咧用迄种希腊式的哲学思考咧写这物件的时阵吼，足值得咱去好好啊来思考来想啦吼。啊，我会尽量伫看拜三进前就甲讲义互咱。啊，咱会当有一两工仔小可看一下吼，啊，若有疑问，也是讲恁会当先甲圣经吼小读一下吼，啊，我讲你读圣经的方法，我足建议啦吼，莫惊吼，讲圣经袂当写字啦吼，我的圣经吼，我的圣经边仔拢是写足侪注解啊吼。写足侪物件啊！我逐个读，也是我听别人讲道，也是听别人演讲，我有一寡感动，我就直接写伫内底吼。啊，当然即马较接出外无早的圣经，拢用手机啊，就无法度写吼。那我的旧的圣经内底，我是拢写足侪物件伫内底吼。爱帮助你啦吼，就是讲你灵感去读的时阵，你就知影讲，你进前咧想的问题，现在已经不是问题了。现在有新的问题，佮有啥物问题，你嘛拢会当写起来吼。所以我常常咧鼓励兄弟姊妹讲，读圣经吼，不要怕有问题啊，有问题也不要怕问，你就写下来哦啊，随时问啦吼，随时问。我想安尼对咱较有帮助啦吼。这我想咱若要真正读圣经啊，对信仰会了解，佮进一步了解，咱必须安尼做吼啊。望上帝圣神会当帮助咱吼，更较明白吼，啊嘛，更较有亲像保罗这种的热心吼，啊来传福音安尼啦吼。好，有问题无？搁一个问。无问题吼。安尼，咱请四美执事传咱祈祷好无？敢有听到？牧师，咱有听到无？有，安尼有。我这。好，咱做伙来祈祷。对，我这。咱做伙来祈祷。慈悲听大天父上帝，感谢主，伫这个清净暗暝，阮对阮牧师来，对圣经内底，阮更较明了内底的意思。求主你帮助阮，阮拢会当来继续。每一工拢读圣经，甲阮将阮不了解的，阮每一届所读的、所拄着问题拢无共款，阮会当更较明白内底的意思，阮会当将内底的意思来将这个福音来传到阮四周围的人了解。求主你帮助阮，阮拢时常来检讨阮家己，阮伫日常的生活中间来影响着别人。因为安尼来信靠主，求主你帮助阮，阮所讲的、所行的，拢会当合主你旨意，诚济主，你所祝福的人。求主帮助阮的教会伫建堂方面，阮所拄着的种种问题，无论是阮的时间，阮的要渐渐要完成的这个中间，以及阮所需要的经费，当阮拄着困难时，拢有主你伫头前为阮来开路，互阮更较勇敢来向前。求主你帮助阮，阮的这兄弟拢有同心合意的心，共同来为着阮的教会来努力。求主你帮助阮，阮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性命来求。阿门。谢谢。多谢牧师，谢谢。多谢牧师。